我去，这个还可以啊。Hello， 各位钓友，你们好，现在是早上8点半。然后呢，今天我又准备去钓鱼啊。为什么呢？我觉得每次钓不到鱼的时候，总感觉今天钓不到鱼，明天我一定会钓到。所以说呢，今天我还是决定去钓一下鱼。现在先去买一点饵料吧，因为昨天给用完了，先去买一点啊。现在外面下了好大的雨啊，但是呢，依然阻挡不了我要去钓鱼的决心。因为昨天没钓到鱼嘛，所以说今天我还想去钓。昨天没钓到，今天我一定能钓到。反正一直都是以这个心态来的，好吧？现在往这个山上走，这大哥也是挺好的，挺不错啊。我操，这么多车位！现在已经到了。直接挂上这个玉米。我觉得挂这个玉米其实也没什么太多的讲究，这个玉米比较嫩。以前我是怎么挂的？以前我是这样，把这个尾部给它掐掉，尾部掐掉，然后从这里给它这样子给它穿进来。以前我觉得这样钓，因为这样口会比较好一点，它容易吃进去。刚开始我是这样挂的，然后我觉得这样也行吧，应该。咱们现在打点窝下去，还没打窝呢，窝里没鱼。行，打点窝下去，来2条，打的有点偏了。打3勺吧，咱们先别打多了，先来个3勺。Later.
太小了。对，给它放掉。A few moments later. 这个伞太碍事了呀。正好，但是这草子都太小了。我去，这个还可以啊。years later. 好了吧，先就钓到这里吧，因为雨实在是太大了，然后衣服全都湿了，你看我头发都湿透了，实在是太冷了呀，坚持不住了，唉，受不了了，然后就已经收掉了，准备回去了，不钓了。好吧。